来个原汁原味的大爆头啊，刚刚出锅有点烫，这大米这墨汁太多了，朋友们，有墨汁的话记得给我个双击哦。大米来了，妈妈买没有？没有墨汁，满满的大米。这个有，有啊。来个海鲜小锅，今天给大家来一个经济又实惠的硬菜海鲜套餐啊！你们爱吃的大个头无冰衣的带黄扇贝肉五包，三包脆口章鱼须，回家改刀切片爆炒红烧都是一等一的美味，还有两包花甲肉啊，一点冰衣都没有的，总共是10份啊！喜欢的朋友爱心支持一下。